其实是这样子的，它不会让你露肚子，它就是一个蓬蓬胸，非常非常好看，直接穿下去就三七比例来着，不需要有任何的调整。然后这一次呢，它的给你们看它的布料是这个小格纹，然后呢，肚子、胸部这边都帮你遮住了，你不用担心。看配这种小花耳环，它会变得非常非常的度假，非常非常的度假风，非常非常的可爱哦。好，那第二穿呢，你可以把它拉成是这样子，就是因为个人很喜欢这样穿，不想好这个肩带你就把它收起来，整个人变得超级有精神，而且它不分尺寸 SML 太 L 完全可以驾驭我们这一件衣服。其实这个很好玩，你也可以把它穿斜肩，就是有一点方领的感觉，它就是很多变。蓝色穿起来怎么样？非常非常的亮，非常非常的亮哦，非常非常显白，然后整个就是前面又有一道光的感觉。所以呢，有没有它搭全牛仔蓝也非常好看，当然你拿去搭白裤一定会好看。正常领的话，我想要穿这种小袖的感觉，所以呢，我就会把它稍微假装拉一点下来，它比较能够围遮我们的半个手臂，所以大家应该会比较喜欢这样的穿法。